大家晚安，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。最近东亚的天气呢，要特别注意了哈。第一个就是这个热带气旋 Manhattan 哦，已经逐渐在影响这个印度的东北，还有这个孟加拉、缅甸地区哦。现在这个路径就在这个地方，所以特别提醒大家，这个区域呢其实是极度脆弱的区域哦，一定要特别的留意当心，后续呢可能会有一些影响。你看这个对于这个我记得之前这个纳吉斯台风影响到缅甸的时候，是直接这样进来哈。那这些国家呢，大多数对于这种防灾减灾的能力，相对的是比较弱的哦。第一个是他们的这个地形的关系，因为这边呢其实是有很多河流的下游，你看它这个等于是有很多的这个海岸的这个交界的地方，很多的这个湿地，所以这种情况呢就很难去面对这种特别是只要有一点风雨、轻度台风等等的，就会受到很大的一个冲击，特别是浪的暴潮，特别是这边来说的话，就是他们的所谓的耕地，所以这个是未来的情况呢，非常值得一个关注。大概这一两天内，请大家多给这个区域一点关心哦。那台湾来说的话，就要注意天气要变了哈。这次呢，就可以说是有一点是货真价实的梅雨锋面哈。梅雨锋面有一定的定义，通常我们的事后才来做定义啦哈。不过无论如何，现在就是一个锋面系统在这个地方，你看这个云量就很多啊，会下雨就对了。未来这几天都会变得很不稳定的一个情况。怎么样不稳定呢？你大范围来看的话，其实这整个呢就是一个锋面云系哦。你看一长串在这个地方，那这个有颜色呢是有雷达回波图的地方。现在雷达回波图呢，其实看起来对流很强的地方，在广东、福建台湾在这个地方你都被这个云遮住了啦哈。就在这个地方，中南部有一点空档，预计呢这个会不断的这个移入进来，所以今天晚上呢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可能是中部以北可能会有一些雨势，那这样撞进来之后，也有可能在这个台湾海峡附近发展起来，就对流云系。像这样的一个天气呢，在未来这一阵子，你看我们再放大来看，这是极不稳定的一个区域哦，支流锋面就在这个地方。说通常在这种情况下呢，过去这几年的经验，很多这种系统呢会突然发展起来，这种小块小波段发展的很高，非常的强，甚至会有一些强对流，很剧烈性的降雨，1个小时下个100也不为过。这个时候就可能会出现，这个对台湾来说的话压力就很大。通常来说的话，在这样的一个锋面的之下呢，通常没有什么防台的很强的这个规格出现，所以有时候呢，在很多的企业或是社区很容易就轻忽了哈。通常这样的一个雨势呢，其实不亚于一个台风，所以请大家呢，在未来这几天呢，一定要很戒慎虔诚的提高警觉哈，一定要多留意这个相关的资讯。如果你附近呢雨下很大，这种强对流包移进来的话，你一定要特别观察后续的一个变化。今天来说的话，南部有一些雨势，事实上西半部都有一些这个雨势，不过晚上开始北部就有雨势了哈。首先这样的一个锋面开始移进来，那移进来之后，后续还有这个锋面不断的在这个地方发展起来，所以目前预估未来这几天的雨势，你看整个西半部呢，从北到南，从南到北都会有雨势，一直持续到下周一，所以特别提醒大家，尤其周日呢，恐怕有一波云系会再进来，所以目前来看的话，未来这几天，第一个尽量减少到山区的一个活动，请大家因为连续会下4、5天，这个对台湾来说的话。过去的经历就容易有一些山区的这种不稳定的现象发生，请大家呢无论如何在未来这几天呢减少去山区的一个活动哦。第一个一定要特别注意，随时留意各怎样的一个警报或特报各种的一个数据这种呈现，一定要特别关心，不要觉得说我一定这个好运哦，我来的时候我的经验是怎么样。现在告诉大家，这样都是容易下雨的地方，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的遵守哈。风的部分来说的话，最近普遍吹的偏南风，所以现在来说的话，这个锋面这样一进来，对我们来说有一点反而是像有点西南气流的态势会开始出现，所以未来这阵子呢，是对台湾而言是极度不稳定的一个天气现象，请大家呢一定要特别的留意，明显吹的这个偏西南风的一个影响，跟过去这一阵子是不一样的哈，请大家一定要特别当心留意。温度来说的话，因为下了雨，所以温度呢会略微的稍微降一点点，这导致一个大家会有一点舒服一点点哦。不过基本上呢，这阵子温度大概就开始慢慢的一个回温了，其实大概就是28、9度左右高温的情况。那低温来说的话，预计下礼拜周末的时候呢，可能会稍微降一点点，凉凉的一个感觉啊。当然短袖还可以。南部的温度呢都维持这样的温度，但是随着下雨的关系，所以下礼拜温度周末到下礼拜温度也会略降。所以特别提醒大家，这个梅雨锋面呢可以说是逐渐的影响。近期的天气
可以说我用极不稳定来做一个形容哈，所以请大家就要特别注意了哈。这个全台湾各地都有可能下雨的机会，而且要留意这个长时间还有这种强降雨容易发生，请大家一定要特别当心，要把它当成是一个台风的情况来面对，随时锁定我们大爱新闻气象，我们会给大家的该提醒什么地方。另外呢，周末的活动一定要再考虑再当心的，因为会有这样的情况发生。这种户外活动来说的话，就一定要特别的注意。好，我们来看详细的天气数据。